这案子一定不结，我只能活在那一刻。动车，快动车！邻区各执勤部门注意，青年湖京广四二八号动车十四分钟之前失联我想把小宋抱起来，可是他的血冻在地上，我怎么抱都抱不起。你不能永远只活在那。 就算有错的话，也原谅你自己吗？你知道我是一个警察，我不会这样放了他们。他们就是想从河那儿把金子给运走。啊！打伤了一个警察，警察多，一人来。哎！ 我在这，你带不走金子。你就是车里的警察。我和我兄弟今天必须走出去。女人还给你，金子留你吧。